男，1964年出生，1979年从业于陕西周至县剧团，现在西安市青年秦腔艺术团主攻丑角，先后在《三休》《樊梨花》《情投记》等剧目中担任主演，施黄金、薛广敏丑角说唱集被陕西省音像出版社录制出版光盘，参加西安市第二届喜剧小品大赛、西安市迎香港回归小品大赛和陕西省1999年喜剧小品创作调研均获一等奖，创作并演出独角戏《问路》《歌星梦》，深受观众喜爱，同时还参加过电视剧《月儿圆了》《李克龙》的拍摄。薛广民在接受采访时说，丑是另外一种形式上的美，演戏要用心饰演，你的戏笑不笑由你，是一种积累，是一种功底。年轻演员往往演得太满，演戏您要演到99，不要演到110。刚入门的演员如砖拼一样，要经过烧纸，要跑龙套，才能慢慢走向成熟。演戏要从戏的情等方面下功夫，要演戏魂，别演戏皮。主要作品《小鸟》《哀鸣声不断》《选段秦腔》《墙头记》VCD 三碟演员表：张大怪、薛广民、张二怪、刘武力、张木匠、肖文敏、李氏、唐小平、赵氏、贾小红、王银匠、王战义。名词解释：倒仓戏曲演员在青春期发育，使嗓音变低或变哑。王梦生、李远、佳话总论、佳侯擅唱一经倒仓变哑。梅兰芳舞台生活40年第四章，演员的倒仓变嗓时期是一个关口，倒不过来往往一蹶不振。